13动，道法天地，吞金验业法，揽云抱月，见位立场，吞金验业，气贯三焦。本动要点：左掌搭于右掌下，左转腰，双掌上捧，分掌画弧，成马步，托掌于小腹前，要旋腰拧肚，承气承髋，上下协调，一气呵成，目视见觉。第13动，道法天地，分解教学。1. 左掌搭于右掌下。2. 双脚尖，左掌左转体，双掌向上捧起，掌心向前。3. 左脚尖内扣，分掌两侧画弧成马步，托掌于小腹前，目视双掌。4. 分掌两侧直臂向上捧起，掌心向下与肩平。5. 左臂踱走直立成剑诀，右臂内合，掌心向上，托于左肘下，目视剑诀。本动意气运行，搭手分掌，意念手托丹田，气聚丹田，丹田内转，气沉化他，前升后降，运行一周天。分掌左臂踱走，立成剑诀，右臂内合，掌托左肘，气沉跨他，前升后降，运行一周天。